各位同学大家好，感谢大家再次看老师的影片。今天老师下班的时候，朋友你们最喜欢的来宾呢 Mark 就打电话给老师说，他今天有一台非常厉害的车子。那我就想说，Mark 他一般对不对，车子都非常的厉害，只要是挂上 Mark 的名字就是品质的保证。所以老师呢现在也非常期待呢，他今天会开什么车子来跟我拍特辑。来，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走。好了，我现在看到这个非常酷炫的 LED 灯，应该又是一台非常厉害的车子。这个，这是啥小 Mark， 这是什么东西？我的妈呀！你不是跟我说一台非常厉害的车子吗？你觉得这车很厉害吗？你根本就是在搞我吗？是不是？这根本就是什么面包车，不是吗？这个很厉害啊！厉害在哪里？我都看不出来。好啦，这个钢圈还有这个轮胎，好像还蛮厉害的。我跟你讲，这个 LED 灯刚刚骗到我了，你知道为什么吗？刚刚远远的看，好像是一台很厉害的，类似 G Wagon 类似的车子，对不对？结果一靠近，竟然是这一种小货卡。其实还蛮可爱的。你先把那个引擎熄火一下，好不好？引擎熄火一下。马克，我不管，从之前的超跑变到现在这个东西，你一定要跟大家交代清楚一下，今天为什么会开这台车过来？这个其实就是 Mitsubishi Minicab， 对，这是1992年的一台车，然后92年呢，右胎 JDM， 哎呦，对，然后而且从我的角度来说，其实在日本的话，这种 K car 真的是。非常的多，但因为它有很多很多的优惠，是开小车、开小排量车，然后在美国的话基本上找不到，所以说这个还是一个非常非常。我刚刚发现其实它也是右驾，是啊，它是右驾，好酷哦！所以对于那一种喜欢日系车的这一种车迷来讲，这也是一个很好的趣，对不对？对，而且它更加酷，它是手动的哦，真的哦。真的吗？手排的吗？四档手排的。好啦，我等一下勉强开一下了，好不好？老师今天没有座位，老师坐后面。哦，我坐后面，哇靠！从之前还可以坐在 passenger seat， 现在直接降级坐到后面去。不过说真的，我个人还蛮喜欢这种小货卡的这种风格的车子，好不好？所以呢，今天呢也感谢 Mark 呢再一次再来一台非常独特的车子，来为我们大家就是分享一下，看这台车子开起来的经验到底怎么样。我看老师今天会不会再跟我玩一个游戏，没了，车给夺走？没了，没有，根本没有兴趣。没有，来看一下。不过我今天就我跟你讲，我今天还是有想到一个 challenge 要来挑战你一下，对不对？好好好，如果输的时候呢，你等一下就知道了，等一下就走着瞧。我跟你说，我在想会不会这样来，肯定是不会输了。我跟你讲，还会输很惨。没有，我今天还是有想到一个还不错的 idea， 所以你接着走，你接着来我也不知道你要玩什么游戏，但我跟你讲，这台车其实还是很快的。这台车有快哦，真的很快，真的吗？真的很快。老师，你敢跟我比吗？Mark 第一次在老师的节目，在老师的节目呛我，我挑衅他。我靠！挑衅他，nothing to lose 的。好，我跟你讲，只要 Mark 说的，我都其实相信，因为 Mark 懂车，对不对？为了今天不输这一台货卡，我知道我有一个资源，我现在去，我求救一下，来跟着老师走，走。我觉得你刚刚在换挡，这台车有点小小的增长。你跟我说这台车有多快，我不太相信。你要知道一件事情，马力可以增加，但轻量化不可以。是吗？我现在有点怀疑。但是为了安全起见，对不对？这个人我很怕他今天呛我，对不对？为了安全起见，老师今天还是去拿一台比这台车绝对保证比这台车还快的车子来跟他比一下，好不好？我其实心里面就在想，不要再被老师诈骗了。等一下，如果输我的话。今天的挑战绝对非常非常有趣，而且我也觉得是我们的这个粉丝非常想看的，好不好？是什么？我现在先不跟你们讲，好不好？一定要看到最后才知道。我又不知道怎么会输掉了。为了要让这个 Mark 完全没有胜算，对不对？我直接调到我最近的资源，也就是老师自己好朋友的店。Asian Pacific Motor Group 这一间店非常凶，而且现在里面的车子好像都还蛮厉害的。然后我刚刚进去呢，我们的好朋友就直接说：“老师，直接借你小牛去开。”我们等一下呢，就直接开着小牛来对抗这一台据说有大改的一个小小的货卡，好不好？今天如果他输了，他等一下要带老师去喝特色咖啡。是不是啊？有没有算我的？有没有算我的？当然可以啊，我们就全部一人买一杯，好不好？ Yeah. 这 Mark 请客，老师走，我们就现在开车。
欸，但是哦，为了要就是确保我们等一下这个赛车的过程中可以完全的记录，甚至就是知道呢彼此呢已经到了哪里，我们现在用这个 Mark 他们研发的这个 App 应用程式有一个非常酷的功能，你是不是可以跟大家介绍一下？可以啊，可以啊。我现在就是发现大家其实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痛点，就是说我们比如说有好多人一起出去开车，对，然后我们开20分钟，最后一直有一个问题，就是会到一个加油站去等啊，因为可能就有一个人在红灯那边被就卡掉啦，或者就是说，哎，就是你开了大概有20台车，你总是会开到一半，就一半的人就消失了这个样子。因为这个原因，所以说我们做了一个新的，就是一个 feature， 它的功能呢，就是你可以看到对方在哪里，就比如说就现在的话，你可以看到老师就在这边，大家一起开的时候呢，你就可以知道就是说老师在哪里，然后老师离我有多远，对，然后这样的话就大家 coordination 的时候也比较方便，大家组织的时候就特别方便。而且我觉得这个功能最厉害的就是呢，它是 in real time， 也就是即时现场的这一种追踪。这个功能最酷的地方就是说，我们可以知道说在车距的时候，比如说我们在路上开，我们可以知道说即时的知道哪一个朋友在后面，就是怎么样吊车尾啊，或者是说可能被警察抓，还是说可能车子出了状况，我们都可以及时的知道说他们人在哪里。我觉得这很酷。你看现在因为老师跟 Mark 不是站在旁边吗，所以你看上面的两个 icon 我跟他都在上面，那这一个蓝色的指标就是老师本人。那现在呢，我们就要透过这一个功能来跑一下，来比赛一下。对，你跟我说这一台货卡多厉害，我现在就来见证。而且我跟你讲，我今天直接抓一个我们身边最近的资源，直接弄了一台，我觉得啦，我个人觉得够了啦，好不好？哦，看你这台货卡多厉害。等一下我跟你讲，不管怎样你输了，惩罚的代价多大，我在想都一定要做。我在想你是不是会拿 Lamborghini 来治我？因为、对，没错，就是这样子。因为我觉得好像就是这个没有，我刚刚一进来，我们这个朋友也非常大方，直接说啊，你就直接开小牛好不好？直接开小牛去。那我就想说，好吧，这么好的，就真的是 Lamborghini， 就是 Lamborghini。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 Mark 这台货卡，今天开的这个货卡到底多厉害？其实真的现在没有办法作弊了，因为我本来会那种掏近道，然后他一看到我在里面掏近道，所以就真的就可能没有办法。我们说一下游戏规则好不好？好，这样就是不能超速，这是第一点。当然不能超速，不能超速，可能赢了，因为不能超速，他跟我速度其实一样，而且我的车可能更加小，所以说可以钻来钻去。哦，对，所以说还可能有的一拼哦。好啦好啦，我们就听听就算了，好吧？其实无所谓啦，开吧。我今天也是我跟你说车很快的嘛，随便开。好，那等一下我们也会请这个摄影师呢，在我们两台车里面呢，就是拍一下这个即时的这一种有没有追踪的功能到底多酷。来，我们现在就来比赛一下 ，Let's go。好，那我们就请我们一人去数一下好了，来，好好好，三、二、一 ，Go！ 不对。没什么嘛，根本就不怕啊，这空气。走了。我还是快一点好了。走了。老师就每次欺负我，就要把我的好车给开走，今天要故意让他赢，然后故意让他赢了以后，然后我们就把这台车给他。跟你讲呢，其实也不用怎么担心，好不好？不用太担心。这个我跟你讲，他那个车子只是好看而已，没有什么用，好不好？没什么老用了。我们现在就直接出发，来慢慢的开，走吧走吧，来。不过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一个有没有即时追踪的功能，有没有非常非常的厉害，好不好？我们来看一下真的会不会动哦。我们现在把车子开出去，干，他已经先开出去了，我现在有点紧张。不过你看，他真的在我前面，你有没有看到？真的在我前面呢！哇！来，我现在有点紧张了。我们看他是不是在动，真的在动哎，这也太可爱了吧！哇，死定了！他已经在跑了，我现在有点紧张。来，老师动了，我们看一下老师到底是怎么样开的。这个车呢，其实从我的角度来说的话，其实我有骗老师，他马力不是特别的大，但是在我的一个经验来说的话，在这种高峰时期开这种正常的公路的话，其实超跑和小车没有
其实实质意义上没有任何差别，所以说这个还是一个非常公平的一个竞争，就这样。我去，他已经跑这么远了，我们现在是要往那边跑，但是啊，老师刚刚 U turn 没有转到哦，来来来，我们看 Mark 现在跑多远了，靠，跑那么远了，死定了。我跟你讲 ，Costco 就在这边而已，然后他已经跑那么远了，我现在有点担心呢。我们现在 U turn 过来以后嘞，Mark 不知道为什么转去这边来，我们还是有胜算。你看这个人，他应该是不知道 Costco 怎么去，所以我们现在直直开就对了，好不好？我刚明明跟他说直直开，对不对？我不知道为什么要开去那里，情况相当不妙。我看一下老师走的是哪一条路哦，我们要加速了，我们要加速了，就是不能够怠慢。超过了，他应该是不知道路了，好不好？好险耶啊！我们现在要赢了，来，我们就直接往 Costco 轻轻松松的把他干掉，好不好？我们这一次来看要怎么惩罚他。Let's go, let's go。好了，看样子他先停好了，那我希望他给我的惩罚就是要换车。今天我看一下他，老师，所以嘞。你不用再讲了 ，Don't say anything, don't say anything 啊！你说，我今天的计划就是等老师赢了以后，让他赢，然后赢了以后跟我说他今天会换车。拿去吧，所以是在设计我就对了。我的妈呀！我觉得你这个 feature 真的好酷哦，因为像刚刚我在就是说在沿路上这样子开的，对我都看得到你在那边及时跑来跑去的样子。对啊，就最后我就觉得非常好，因为你刚刚跟我打电话，对，然后你跟我说你在那个 parking 啊，其实我在那个打免提，我根本听不见。哦，是啊。对，然后我其实就是看你那个坐标，然后再慢慢开过来这样。OK， 在此呢非常推荐这个功能，因为说真的，这个功能对于我们这种常常会有一群朋友去，就是说车距啊，还是说去哪里玩啊，都可以及时的追踪到朋友的这个所在地，所以我个人是觉得这个是非常非常聪明的一个设计。这是你的 idea 吗？这是太厉害了，我们这个 Mark 太强了，这一颗头脑可以卖好几亿，我跟你说啊。觉得话不要多说了，你告诉我怎么惩罚我吧。我觉得我每次过来都是被惩罚的。我跟你讲，我们等一下就直接，你有没有听过一个什么特色咖啡？就是那个对，就是你开458的那个吗？是的，没错。所以呢，等一下呢，你去那一边买一杯这个粉色鲍鱼给我们喝，给我还有我的这个有没有？我的摄影师喝，可以的，没有问题。那我们就站在那后面跳板上面买咖啡，可以吗？也可以哦。要不然我们等一下去那个特色咖啡看要不要让你这样子去玩。你不要按那个卸货的那个按钮，然后开到一半他直接翘起来把我扔掉。对哦，可以哦，这可以卸货。好，等一下我们就这样子来，我们现在就直接往这个特色咖啡去。可以，走吧，走，没有问题，我请客。走。今天带马克来喝什么 ？Ladybug 特色咖啡，领教了，领教了。等会见，拜拜。好啦，今天呢，特色咖啡没有办法为你们带来女郎的报道，因为他跟我说还在读书，所以呢，为了就是保护这位女性朋友，我们必须就是今天不拍，这样好不好？所以请大家见谅。不过呢，未来会有猛的，所以敬请期待。好，先这样。